满足100个陌生人愿望值第20。请问你有什么光晕愿望吗？哟，我很愧疚。怎么个事？前几天抓到了萌新，想逗逗他，就告诉他雨林那个蛋可以孵出白鸟或白鸮。他信了。今天我传他，看见他在孵蛋。嗨，你也不是恶意的。他说已经孵了3天了，问我啥时候好。更让我愧疚的是，他说他还有几天就开学了。小萌新最后几天的开心假期都在孵蛋里度过。你确实该愧疚。要不你假装被他孵出来吧，这样他没白费3天时间，我也心安一点。你为啥不去假装？反正就假装剩下几天的宠物，等他上学，他也玩不了游戏了。那他每个周末上线，我都得到回宠物吗？等他开学就找个借口说你太久没吃烛火被养死了。那好吧。他是大佬，你咋带他跑图呀？他说光遇有让萌新带跑图的任务要完成。现在我要换上白鸮去假装小萌新宠物了。再用个矮人和小人魔法，感觉更逼真一点。哇，好可爱！你能带我跑图烧花吗，小鸟？好的。后来我也不负委托人的众望，陪了小萌新1天1夜。第2天我看小萌新在线，就传了他。你好像变大了。吃了烛火长身体。救命啊！这可如何是好？现在孵不出宠物了，你们快散了吧。为什么？我是种族最后一只鸟。好吧。你不快上学了吗？怎么不收拾东西还带萌新呢？我不用上学啊。什么？不要啊！我可不想永远当一个宠物。我得回去找那家伙商量商量。你告诉他，你去伊甸献祭死掉了。为今之计也只能这样了。原来我才是被耍那个。